好，在这一边呢，我们要用 Belangi Focus 来教 Form 4 Chapter 4的 4.3 Law of Log， OK， Logarithm， OK， Logarima， 这样马来文，然后 Log 简称我们叫它 Log， OK， 在新的课程呢，它除了 Log 之外，它还有 Loan 的存在， OK， 然后在这一边呢，我要跟大家讲一个很重要的东西， Log 呢，很多学生都会有问题， OK。我可以讲是有一半的学生会有问题，然后可是呢，那一些有问题的学生里面呢，有很大的一部分是他的那个 4.1 的那个 indices 的基础很重要 的基础 ，OK， 需要非常的稳，你进 log 你才不会有问题。如果你的 4.1 的那个 indices 那边有问题的话呢，你来到那个程式加除式减啊 power 那一些，你那边有问题的话，你进 log 你就有问题。你那边没有问题的话呢， log 其实不会讲很难的，甚至我有学生很喜欢 log， OK， 然后 log 呢，甚至是我它可以拿来让我们陪伴过我们那个什么无聊的时间呢，你就看着那个 log， 你打开看那个题目，然后你在你的头脑想那个怎样做，然后想出答案。就是有人他真的是可以，像我自己本身曾经在等学生的时候，我就懒惰拿笔出来，我就看那个题目，然后想答案怎样做，然后再看答案对，这样来做练习。就是讲 log， 它其实它的步骤不会很多的，前提是你的那个 concept 要很清楚。好。在这边 A 的部分，它要 relating index equation and log equation and determine the log value of a number， 这个是第一个部分。所以我们的 index form 是 a power x 啊，所以我们在 4.1 的时候，我们学的那个东西就是 a power e 啊，这样的 a power x 这样的东西啊。然后我的 a 是要大过零的，然后我的 a 不可以是e。然后 then 我的 log a n 就会是等于 x。And vice versa， so 在这一边，这一个是他给的这个东西，然后这个 definition 呢是 log 一开始最重要的一个 definition， 然后可是在这一边的转换呢，很多学生都会有问题来记。我自己本身在封，我以前自己本身封 for 学 log 的时候，我也是觉得哇，这个东西好难记啊。然后我自己教补习教了好多年之后呢，我就发现了一个蛮容易记的方法，就是 t。讲 t 呢，你看啊，我有 n 等于 a power x 的时候，我把我的 a t 下去，然后它就会变成了 log a n 等于 x， 然后这个也掉下来了。OK， 然后我把我的 a t 上去的时候，我的 n 等于 a power x， 所以这两个东西呢，它是对等的，就是说我的 n 等于 a power x 的时候，我的 log a n 会是等于 x。OK， 然后课本这边呢，它给我们的这一个八等于二 power n log 二八等于 n 这个，其实是我觉得没有这样的漂亮。OK， 我们比较漂亮的东西是这样的，你看啊，我在我的那一个计算机里面。我们 log 呢 ？OK， 不要，我们在我的计算机里面，我有这个 log 28 我计算机这边我拿到 log 28等于3。OK， 你看啊 ，log 28等于3。然后我的这一个2 power 3， 它是等于8。OK， 我在这一边，我的2 power 3等于8。我把我的这一个 t 下去，所以它就会变成 log 28等于3，看到吗？ log 28等于3，然后2 t 下来， OK。 然后其实呢，我们除了 log 之外啦，我们还有另外一样东西是 ln， OK。Loan 这个东西以前我们没有学，以前课程里面没有学，然后新的 KSSM 的课程里面，他突然跑出一两题的 Loan 的那个 example 出来，然后他也没有正式的在教。OK， 他的 Loan 是什么东西呢？我们
讲 run 之前，我们先讲 log 先。我的 log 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还有 log 十 ，log 十，等一下我再看 log 十。So the term log a n is straight at log of n to the base of a log n base a 啦。然后它的 index 跟 log equation a remain as the base， 都是 base 来的 ，a 一直都是 base 来的。所以你在这边 a power x 的时候 ，a 是 base 来的 ，x 是它 power 啊。然后在这边的时候呢，我的这个 log a a x 等于 x， 然后 log a e 等于零 ，log a a 等于 e，OK，、okay? 这样的东西呢，其实是这样的。你看啊，我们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知道我们刚刚知道这样的一个关系嘛，对不对？我们知道这一个这样的一个关系 t 的关系。首先我知道 a power 0等于什么，我在我计算机这边5 power 0它会变成1 6 power 0 1 7 power 0 1，前提是我的 a 不等于0嘛，对不对？我的 a power 0等于1， a power 0等于1，所以我在这边我这个 t 下去的时候，它就会变成了0等于 log a e， 然后我的 a power e 就 a 而已咯。我把这个 t 下去，所以我就有 e 等于 log a a， OK， 好，所以我的那个 a power x a power x 这一个 a power x 等于 a power x 啊，这一个是这样 a power x 等于 a power x， 我把我的 a 踢下去啊，所以我的 x 等于 log a a power x 这样的东西， OK， 所以在这一边它给了我们 log a e 等于零，这个是你要背上来的。OK， 这一个 这三个都是你要背上来的，这三个都是你要背上来的。OK， 然后我们 T 我们只按一个 T 一次而已，我们没有按 T 两次。OK， 我们 T 的时候 TA 罢了 TA 罢了 TA 罢了。然后有些人问老师 X 可以再 T 吗？ T 你的头了 TOK、okay? 没有的 T 了 OK， T 一次就好了，我们 T base 罢了的 OK， 我们接着的是没有再 T。这一些这三个 identity 是你要背上来的，这一些是你要背上来的，你一定要懂。你看到就好像你看到 a power 0你要马上知道它是1，在 index 那边 a power 0你要马上知道它是1，同样的你在这边 log a e 的时候你要马上知道它是0， OK， log a a 一样的它会变成1， a a power x 的时候它会变成 x， OK， 好。然后在这一边它的 base 10的时候，我们 log 10x 这一个我们叫它 log， 我们写 log x 还有 log 的时候呢，就是说你看到我的这一个我有 log x 还有我只是直接写 log 的时候呢，它代表的就是 log 10，这个我们叫它 common log， OK， 这个我们叫它 common logcommon log 的情况之下呢，它就是它的 base 本身就是10的， OK， so 我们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有一个 common log， so 我们的 common log 的情况之下呢，这一边我这一个是common 然后 log， OK， C-O-M-M-O-M， OK， common log， common log 的时候呢，我就有 log 10x，它就会变成 log x， 它也是 log x。有时候懒惰上来的时候呢，我就写 log x， 就代表它是 log 10 x。OK， 啊，然后在这一边的时候 ，the value of common log can be determined using scientific calculator。然后 log 35的话呢，我们在计算机这边我们就直接 log 35，然后我就可以直接拿到它答案了咯。OK， 好。然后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知道 y 等于10 power x 和 log 10 x 呢，它们是 inverse function 来的。10 power x 的 inverse 是 log 10 x， log 10 x 的 inverse function 是那个10 power x。所以我这边我就没有用 algebra， 我比较喜欢用 Desmos。
So 我在这边我有十 ，OK， 然后power x 十 power x， 它是这样的。然后我在这边我有 log x 是这样，然后我还有一个是 y 等于 x 这样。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那个 graph 是这样的 ，OK， 这样。这个是 log， 哎呦，这个是 log， 这个是 ln， 哎，这个 log， 这个是 sub power x， 它是互相 inverse 的 ，OK。然后除此之外呢，我们等下再看一下它这边有没有写到，所以它这个是这样 ，OK。然后这个 x 等于0的时候，这边是10，然后 y 等于0的时候，10 power 1， 它这个是1。哎，这个零的时候它是一，弄错了，一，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一个它是这样的，这一个是这边是一，它碰到的是零一，然后这个碰到的是一零，这样 ，OK， 好，然后它是在 y 等于 x 那边反射，所以它是 inverse function for each other，OK、okay?。Inverse 倒反 ，anti-log， OK， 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 ，if the graph y 等于这个 ，the graph coincide perfect with the y 等于10 power x， 然后两个是同样的 ，OK， x 等于 log 10 y，x 等于 log 10 y， 你看他在这边他讲，如果我用 x 等于 log 10 y 啊 ，log 10 y。log 10 y x 等于 log 10 y， 我在这边 y 等于10 power x 嘛，我这边我有 y 等于10 power x， y 等于10 power x， 我把我的这个10踢下去的时候，我就有 log 10 y 等于 x， 所以我在我的这一边，我这一个我写那一个log 10 y log y， 然后等于 x。所以我的这个 log y 等于 x， 跟我的这一个，等一下，我的 log y 等于 x， 我的 log y 等于 x， 跟我的10 power x 是同一条线来的，这一条跟这一条是同一条线来的，然后这个是 log x， 这两个是同样的 ，OK， 好，然后我的 a 必须大过零。然后我的 a 不可以是一 ，OK。然后 log a n is not defined for all value of x。然后我的 a 是我的 base， 我的 base 一定要大过零，我的 base 不可以是零。然后我的 a base 也不可以是一 ，OK。然后因为这样的情况之下呢，我们会有 base error， 你在你的计算机里找它有这框的东西，像我这架计算机它是这样 alpha 这样框，它就有两个，所以你在这一边的时候呢，如果我在这一边我有2，然后这个是8的话呢，这个我可以拿到它的答案，这个没有问题。可是如果我在这边我的2我放成减2的时候呢， max error， 所以我的底部不可以是 negative。然后接着呢，我的这一边它也不可以是零，零的话它也是 max error， 它也不可以是一，一也是 max error。OK， 计算机它已经设定好，它告诉你，哎，我的 base 这边它是零 ，negative， 一，它都是 max error。我的 a 我的 base 呢，这个条件是我的 a 必须要大过零，然后 a 不可以是一。So 在这一边的时候，我还要加多一个条件 ，a 必须大过零，然后 a 也不可以是一。我 a 小过零，等于零，等于一，它都会 max error。刚刚我们都有看到 ，OK。然后我的 log a n 的情况之下呢，我的 n 呢也是一样，我的 n 必须大过等于零。哎，不是大过等于零，大过
它可以是 log 零嘛 ？OK， 来，我们在这一边的时候，我这个 log，OK，、okay, 我直接 log 零啊 ，log 零不可以 ，log 零是 max error， 它要大过等于零。你的这个零的时候，我这一边这样零点一的时候，那、啊、它就会减一了。OK， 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的这个同样的另外一个条件是我的 n， 我的 n 的部分是大过零。但是我 n 的部分可以是一 ，OK， 我的 n 的部分可以是一，为什么呢？你看我在这一边的时候，我的 log 一，它会变成零 ，OK， 我们计算机里面的这个 log 零的时候，它会变成一，哎，没有 log 一的时候，它会变成零 ，log 十的时候，它会变成一，然后你就会好奇哦，为什么 log 一会是等于零 ，log 一等于零是这个啊，我刚刚这边有背了吗？然后这样 log 十为什么会变成一呢？因为我们的那个 log， 我在这边我的 log 十零会等于一的原因是因为我把这个替上去，我的零等于十 power 一，我的 log 十十会是等于一。一样的吗？十替上去，所以我的这个十等于十 power 一。刚刚我在这一边 log 十，我是零点一的时候呢，它会变成减一。所以我的 log 十零点一的时候，它是减一。为什么呢？因为我把这个十替上去，它就会变成了零点一等于十 power 减一，十 power 减一是一百十。然后甚至是我在这一边的时候，我有这一个 log 十零点零一，它会变成了减二。哎，你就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是减二呢？因为我的这一个十跟它替过去，它就有零点零一等于十 to the power 减二，一百十 square， 一百一百。零点零一，这样 ，OK， 好，然后这个是 common log， 然后在这一边呢，我因为我知道我的这个 log 是那个什么嘛，然后我的 log 旁边它有一个按钮是 ln，ln，OK，ln、okay, ln e 的时候呢，它是零，然后我的 ln e。它会等于一啊，这个东西呢是叫做 ln。OK， 我们刚刚这个是 common log， 然后接着我们有 ln。好，我们在这一边呢，我们有 natural log。natural log 呢，它叫做 ln， 它就是 log e x， 它下面是放一的。然后它也叫做 ln x， 所以我们在计算机里面，我写 ln x 的时候，我按 ln x 的时候，它代表的是 log 十一，没有 log e x 这样的东西。ln 代表的是 log e， 所以我的 log e ln e， 它就会变成一，就是这样的原因。OK，log e e 吗？一样的东西吗 ？log 十十 ，log 五五 ，log 七七 ，log a a。log 一样一样，它会变成 e 吗？所以我的这个 ln e 会是等于 e，ln e 会是等于 e， 因为 ln e 一啊，这样啊。OK， 这一个叫做 natural log。natural log 呢，我们以前在那个KBSM 的时候，我们只有这个 common log。来到 KSSM 的时候呢，我们就有 natural log 的存在。OK， 然后你看你的计算机怎样按呢、啊？有一些计算机它是蓝色的，它是按了 Alpha 之后，你要找你的那个 log 的符号在哪里，你的 ln 的符号在哪里，你的那些计算机的符号在哪里咯。在我刚刚给你们看的这个是Canon 789，它就有这一个这样的咯，这一个它有2跟8这样的东西，我们可以做得到啦。然后过后呢，我们的如果你用的是卡秀 570EX 的话呢，
它也有这样的东西。然后这个是泰，那个是这个是越南出的维纳卡680EX，它570再加110变680，五变六，七变八，然后它这边加二跟八，我们就可以这样直接这样输入进去，这个就很方便。然后如果你用的是570MS 的时候，我学生就问我老师，570MS 的话要怎样按呢 ？OK， 它没有这个功能。OK， 所以你就能够做的事情是 log 八除 log 二。来变成三除 OK 除 OK， 就是说我们在这一边的时候呢，像我这个刚刚我要找的是那个 log 二八嘛， log 二八， so 你就 log 八除 log 二 OK， so 我们刚刚在这一边的时候 log 二八我拿到的是三，对不对？好，我的 log 二八我拿到的是三，这边我 log 二八等于三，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我就用 log 八除 log 二，它也会变成三，甚至是我可以用这个 ln 八除 ln 二，它也是变成三。OK， 所以你在这一边的时候，你可以 ln 八除 ln 二，它也是变成三。OK， so 它没有像我们的这个计算机，它有直接这样的一个功能，这样的一个功能没有。OK， 所以你必须用我刚刚这样的一种除的方法。那为什么是那样的除的方法呢？我下一个部分就是说我们现在是学着这一个第一个部分的嘛，然后等下我们到了第二个部分的时候，我们有那个 law of the log 的部分啊，那一个部分呢我就会告诉你们，不是这个 不是在 B 耶，好像在 C 的部分后面的部分，那个时候我就会告诉你为什么它是能够这样达到的。 OK， 来，所以在这一边呢，我的 N 呢，当我的大 N 小过等于0的时候呢，它是 undefined 的，所以我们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的这一个 log 0 max error， 然后 log 减1它也是 max error。 OK， 然后它 log 0.0000000000这样的东西的时候呢，它是有号码的，negative 6点多。 OK， 好， so 我觉得我教你们的那个替来替去的方法其实是很方便你去用替来替去的方法的，因为你的那个替来替去的方法你会的情况之下呢，你在做这种题目就很容易，不然我以前在做这种题目的时候我哇好痛苦啊，但是自从我发现了那个替的关系之后，我就觉得哎，太简单了。好，来我们看 example 19这一边呢，这一个它要我们写成 log 的 pattern， OK， 它要我们写成 log 的 pattern。 好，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这一个像我讲了嘛， a power x 等于 n 的时候，我把我的 a 替下去，它的 x 就会是等于 log a n， 所以我把它替3替下去，4等于 log三八十一，五踢下去，我的 n 等于 log 五三十五，其实是 log 五三十五等于 n 啊，但是我要的是比较漂亮嘛，所以我的103等于 log m 一百 ，p 踢下去，减六等于 log p 四百五，啊，就是这样。在这一边呢，我把我的八踢上去。所以我的2等于8 power 103，我把我10替上去，0.68等于10 power p， 这个10替上去，8替上去，然后我的85等于 x power 减4，然后 c 替上去，512等于 c power 2，这样，就是我把这一个替上去，这一个替上去。然后它踢上去的时候，另外一个也跟着一起踢上去，啊，这样的一种方式。OK， 你把这个八踢上去的时候，它三分之一也被踢上去，变成它的 power， 这样。好，接着我们看 example 21，我要的是找 x 的 value 的时候，我把我的4踢上去，
所以的 x 等于4 power 3 64，所以我们在这一边的时候，我4 power 3它是64，然后我的这个 log 4，如果我放进去 log 4，我的 alpha 这一个 log 4里面我放的是64的时候，我拿到的是3，你看这个就对了咯。所以我把我的5踢上去，一百 x 等于5 power 减3等于105 power 3，所以我在这边我的 x 等于5 power 3等于125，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的这一个log 5 100 125它会变成减3，对，这个是正确的。好，所以我在这一边我检查答案，这个我检查答案，这样 OK， 所以正确的。好，接着 example 22呢，它就要我们用那个计算机来计算这几题，这样这个基本上就只是按计算机罢了。So 我 log 10我就不需要再写什么东西了，选 LG 就可以了，这样，所以这个是2 OK。然后接着那个 log 10 0.8，我就直接 log， 然后 0.8， 然后拿到的是 negative 0.0969，然后这一个是 log， 然后3/20，所以我拿到的是 negative， 然后我的 log square root 7。就是这样。 So 5701X 我觉得大家应该没有问题，也可以按得到。 So 如果是 MS 的话呢，我这边就 log 100它变成2，然后这一个是 0.8， 它变成这一个。 OK， 你要小心的是我的这一个是分数的，你的分数呢，你在这边你按3/20它是正确的，可是你写3/20它是错误的。为什么会是这样的呢？因为它把它理解为 log 3整个除20，而我们现在要的是 log 3/20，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这一个我 shift delete， 它这个是 insert， 我放括弧，我放括弧，它才正确。所以你在用这那个 570MS 的时候，你要很小心哦。OK， 所以你这样括弧对，没有括弧错，写成分数对，然后我们的 log square root 7的时候呢？OK， 我拿到的是 0.422、这样 0.425， 对了。好，好，在这边我们计算机按出来的这个号码的时候呢，这一个的答案是2。这一个呢，就有学生问老师，我们到底要放多少个小数位？你要问我 到底要放多少个小数位的话呢，我没有办法回答，我只能回答要放 4 significant figure，然后马来文它叫做 ungabard， 我们在那个 form 3 chapter 2的时候我们有学 significant figure， OK， 就四个有意义的00，这个00都不算了，所以它这个呢它是 negative 0.09691 1234 4 significant figure， 然后这个它是 negative 0.8239， 它要进位了啦， OK， 刚好这些都不需要进位，0.4225，这样 4 significant figure。 所以你问我要写多少个小数位，我只能够回答要四个 ungabard， OK， 而不是看小数位，因为你看小数位的话，这个是五个小数位，这个是四个小数位，甚至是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如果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个是 log 123的时候 2.089， 我就要拿到 2.0
090 about under birthday, four significant figure. No, OK. 好，这一题它要我们 write each of the following equation in log form. Hence, seterusnya, 接着我们要找它的 value of x. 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我把我的 set 替下去， x 等于 log 十0.888，我把这个十替下去， x 加二等于 log 十150。然后我的这一个那一个 log 0.888，然后我拿到的是这样 ，OK， 所以它的答案是 negative 0.05159啊，这个就进位哦。然后你看啊，我在这一边我们有一个很神奇的东西了 ，OK， 来我检查答案的时候，十 power negative 0.05158703422的时候，我拿到的是0.888，这个是我检查答案 ，OK， 然后所以我的 x 呢会是等于 log 十150减二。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 log 150减2，所以我的答案呢是 0.1761。 然后我要检查答案的时候，我在这一边我就有10 power 0.1760912591，我拿到的是 1.5。 哎，这样我做错了哦。哦，它还有这一边还要加2。哦，我刚刚这边我没有放到加2，这一个加2，那所以它变成150。对 ，OK， 好，这个是我检查答案的方法。然后我们还有另外一招更顶的方法，我们的计算机里面呢。它在这一边你有十 power alpha x， 然后 alpha 等于 0.888 的时候，这样就 max error 啦， OK， 它 不可以按等于，我手痒，我不小心按到。那 alpha 等于了的时候，是不是你按 shift solve， 它就会 solve for x， 然后 solve for x 的时候呢，你随便放一个号码1下去，然后你按等于，然后你的计算机就会开始跑，然后它就会给你答案。这个答案跟这个答案一样，当然前提是它的 left 跟 right 要等于啊。所以你看在这一边的时候，我的这个十 power alpha x 加二过来 alpha 等于150 shift solve 随便放一个号码等于。OK， 然后他就可以拿到这个了。如果你用的是5701打叉，就跟刚刚这个差不多一样。可是如果你用的是 570MS 的话呢，啊，这个就麻烦一点。你有十 power alpha x alpha 等于 0.888 的时候，你按 shift solve， 他问随便一个号码，你放1等于的时候，你按等于它就是怎样都不会东西出来哦。这个时候你要按 shift solve 多一次，它还是可以拿到答案的。 MS 你要 shift solve 两次。所以我在这边十 power 挂弧 alpha x 加二挂弧 alpha 等于150 shift solve， 我随便放一个号码一等于，再按 shift solve， 他拿到答案。OK， 好，这一边我用这个570。好，在这一边我用 EX 的话，我有十 power， 然后 alpha x 过去 alpha 等于 0.888， 然后我再按 shift solve。他问 x 是多少？ 1， 我随便放一个号码，然后再放等于。哎呦，
哦，他 copy 不到了这个。哦，好，来，然后我在这边，我的这个10 power alpha x 加2过来，alpha 等于150 shift soft 随便放一个号码，等于再等于，他就可以拿到答案了。好，在这边呢，有学生就问我，老师，我们在 shift soft 的时候，你放任何的号码，它都会跑到那一边，OK。然后就是说我刚刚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的这个 shift soft 啦，我在这一边我 shift soft 的时候，我如果我放的是九的话，它最后的答案它就会还是会跑到你原本的那个最终的答案一样的，OK。因为它在那个计算机里面，它在 loop 着跑着。哦，他就用这它里面的一个方法，try 到左边等于右边，左边减右边等于零，它这边左边减右边等于零。我们这个叫做 iterative method，然后这个呢，你们上了 form six 或者是上了大学，你才会学到这样的一种方法。所以它在计算机里面这样去弄，然后这一种呢，它有差别在什么东西呢？它有差别在它的答案是有两个答案的。像我有 alpha x 乖，然后什么加五 alpha x，然后再加四的时候，我 shift soft，我放零的话呢，它会拿到减一，OK，然后我 shift soft，我放减十的时候呢，它会拿到减四。它就会跑到最靠近它的减十，靠近减十，然后零靠近减一，它有两个，所以你的开头不一样的话，它就会跑去靠近它的 shift soft。如果我刚刚知道它是零跟减四嘛，对不对？在我放减二的话，它就减一。哎，没有哎，减一跟减四哦，减一跟减四是减502，减2.5。shift soft，我放减2.5的话呢？他也是去减一，啊，OK。可是我在这边 shift soft 我放减2.6的时候，他就去减四了，靠近减四了，啊。所以你的开头，如果你的答案只有一个的话呢，你开头放什么号码，它都会去到那边。如果你的答案有多过一个的情况之下呢，它会去靠近的那一个，OK。这一个是 soft 很好用的一个方式，OK。好，在这一边呢，我就把 example 23也解决了，所以它让我们做 try question 1到5题，然后接着 B 的 prove the law of the log 的这个部分呢，我另外的影片再录，OK。